虽然两轮比赛 C 罗仍然没有取得进球，但他毫无疑问已经成为了整个意大利足球的最闪亮的招牌。蜂拥而至的媒体，情绪激动的球迷，奔走呼号的黄牛，意大利足球真的太长时间没有世界级的巨星，那即便已经33岁依然维持着世界最顶级水准的 C 罗带给意大利足球的地震仍在继续，而且震级将随着他是今后源源不断的进球逐渐扩大。尤文图斯球迷当然是最幸福的球迷，他们有理由欢呼新时代的到了，但一些念旧的球迷依然会认为 C 罗可能是俱乐部历史最顶级的巨星，但尤文图斯永恒的王子却永远是6年前挥手告别的那个人。这个人当然是德尔皮耶罗，如今44岁选择定居美国洛杉矶的皮耶罗平静从容，早上送完上学的孩子，他会花一段时间去锻炼，然后打理自己生意上的事情，之后来到自己的十号餐厅进食或者发呆。除了偶尔的参加相关活动，皮耶罗和足球的联系不再那么紧密，当然他也时时刻刻关注着尤文图斯，关注了世界上最好的球员梅西和 C 罗。在 C 罗转投尤文地震之前，皮耶罗曾建议皇马无论如何要留住葡萄牙人，因为拥有 C 罗的球队不能放走他。当 C 罗震撼的转投老东家尤文图斯之后，皮耶罗当然是欢呼雀跃，不计其数的为老妇人为 C 罗鼓与呼，他说 C 罗和尤文完美契合，因为两者都有雄心和抱负。他说 C 罗将使尤文如虎添翼，问鼎欧冠指日可待。他说 C 罗加盟尤文整个意大利都会受益，因为 C 罗可以重塑意甲的形象和声誉。尽管早已经脱下黑白战袍6年之久，但他的呼吸、他的肤色、他的血液里都是黑白的味道。王子会在时光里老去，但王子会永留人们心上。皮耶罗在尤文有个完美的开始，在1994年12月4日尤文图斯和佛罗伦萨的巨人对决之中，一个20岁的年轻人却让巴蒂斯图塔和巴乔两个万人迷黯然失色。在87分钟2-2的焦灼之中，这个替补出场的面容青涩、发型飘逸、身材瘦削的少年接到后场精准的长传球，在对方两名后卫的缝隙中不做调整，顺势起脚凌空抽射，皮球画出一道美丽的弧线窜进网窝。从此这个少年一夜成名，走上了灿若星辰的巨星之路。命运就是如此妙不可言，尤文2年级生凭借这个进球改变了自己，也改变了巴乔的命运，他就此顶替了意大利国家偶像的位置，与维亚利拉瓦内利的锋线组合所向披靡。他飘逸的球风，他致命的刺杀，他吐着舌头顽皮的庆祝，都让皮耶罗成为了斑马军团的新宠。意甲联赛和杯赛的双冠王只是开始。1995到96赛季，披上了十号球衣的皮耶罗开始对于欧洲赛场的征服。对阵多特蒙德，他在禁区左侧灵活的左脚运球与之后的右脚弧线球的射门，让皮耶罗区域威廉远扬。对阵皇马，他一脚诡异的任意球，让他成为美林格们永远忌惮的噩梦。在同阿贾克斯的点球决战中，尤文图斯笑到了最后11场欧冠6个进球，让捧着欧冠大耳朵奖杯开怀大笑的22岁皮耶罗成为尤文图斯的王子。整个意大利的金童，东京丰田杯之上又是他一剑封喉，击退阿根廷豪门河床，让尤文登顶世界之巅。已经成长为世界级前锋的皮耶罗，在随后的赛季继续在欧洲赛场纵横摆荷，只是他欧冠决赛的进球没能阻止大黄蜂的加冕。9场欧冠7个进球的皮耶罗泪水飞扬，满脸的惆怅。1997到98赛季外星人罗纳尔多君临意甲，他让人叹为观止的匪夷所思表现赢得了意大利媒体现象的绰号，但在尤文图斯追随者眼里，更好的显然是自己的王子。他们为王子取了一个对抗十足的新昵称，真的现象。两个天才的正面对决发生在1998年4月26日的那个午后，斑马王子在最熟悉的皮耶罗区域用穿花蝴蝶般的脚步击溃国际米兰的防线，攻破国米球门。这一粒完美的绝杀让尤文图斯赢得了决定意甲冠军归属的国家德比之战。这个赛季罗纳尔多25粒进球压倒了皮耶罗的21粒进球，但斑马王子却把冠军留在了自己手上。老妇人虔诚的球迷们不愿一回首，1998年的11月8日在对阵乌迪内斯的比赛中，5年来为他们带来了无数荣耀的王子轰然倒的和对方后卫的一次相撞，让皮耶罗左腿膝盖的十字韧带撕裂。24岁风华正茂的年纪，他却遭遇到足以断送一个足球运动员职业生涯的惨痛伤病。9个月之后重回赛场的皮耶罗似乎灵性全无，9到00赛季联赛9个进球中8个是点球，让曾经大唱赞歌的媒体送上绵绵不绝的讥讽和指责。整整过去了567天之后，皮耶罗才打进了友谊运动中进球王，自涅槃重生。他复活了1月2日，他用16个进球帮助尤文重新统治了意甲。
2002-03 赛季，他再次用16个进球帮助球队卫冕战绩，成皇马再一次挺进欧冠决赛的皮耶罗再一次饮恨，已经剪去长发的他不再哭泣，他一脸坚毅地接受着失败苦涩的洗礼。32岁的皮耶罗逐渐老去，但他仍能带着球队称霸意甲。然而电话门的爆发让球场上的一切努力荡然无存，皮耶罗选择了站在船头和战舰一起下沉。仅仅一年，他带着尤文重新回到了意甲，并神奇的在回归意甲后的第一个赛季中疯狂的打入了21粒联赛进球，勇夺意甲金靴，并帮助球队重返欧冠舞台。35岁的王子依然能让国内乌鸦雀无声，梅开二度的皮耶罗享受着以挑剔著称的美林格门自发送上的掌声。将来自敌人的致敬大概是足球场上一名球员获得的最大肯定和俱乐部的璀璨生涯。相比皮耶罗的国家队相对暗淡无光，这也是很多人不喜欢皮耶罗的原因。穿上蓝色战袍的皮耶罗似乎状态全无，无论是和巴乔争夺出场时间的时刻，还是身披象征核心十号的年月，皮耶罗总是让对他寄予厚望的意大利球迷大失所望。2006年对阵德国补时阶段杀死比赛的第二个进球，可能是皮耶罗在意大利国家队最幸福的日子。随队收获一枚世界杯冠军，或许会弥补皮耶罗国家队生涯平淡无奇的遗憾。随着时光的流逝，皮耶罗逐渐坐上了尤文图斯的替补席。2012年5月13日的那个下午，皮耶罗在皮耶罗区域接球，右脚利波尼射球又进了，这是皮耶罗留给陪伴了自己19年的老夫人球迷的第288个进球，也是他留给自己黑白生涯的最后一个进球，能和尤文图斯一道重回豪门之列，用一座阔别已久的联赛冠军告别，是皮耶罗没有终老老妇人遗憾之中最好的安慰。老去的王子依然是王子，离开的国王永远是国王。38岁的皮耶罗光荣隐退，无论是在澳大利亚奔跑还是在洛杉矶享受人生，皮耶罗这个名字注定永远成为尤文图斯的象征。再见吧那些青春记忆，再见吧那么斑驳的时光。